感染新冠以后，后面总是咳嗽，该怎么去治疗？今天呢，我们把这个临床上我们医生的这个治疗思路呢，跟大家讲一下，然后呢，再跟大家说一下，作为我们这个患者个人来讲我们该怎么去挑选一些，比如说类似中成药或者其他的一些方法来处理这样一个情况。我们呢，先讲一下这个医生对这个病的认识，然后如果这一部分你掌握了之后，那么你在个人再去挑选药物的时候呢，就会比较简单比较实用。出现这个新冠好了之后这个叫咳嗽有些人呢他时间比较短，有可能几天呢他就恢复好了，但是呢也有些人可能持续的时间会比较长。那么这种感染性的咳嗽有些人可能是几个星期，那么甚至有些人咳几个月呢也有。那么具体上在临床上呢，我们可以把它分成这几类来加以处理。那么第一类呢，就是我们说的叫肺燥伤阴。由于前期的这个高热反复发烧，或者是发汗过多导致我们这个肺的津液受损，肺燥。那么这个时候呢，它是会引发这种长期的一个慢性的咳嗽的。那么这个咳嗽最典型的一个特点呢，就是干咳无痰。同时呢，也有一些其他的这种我们说的伤津的表现，比如说喉咙经常干口干特别想喝水。这个呢，抓住它的最主要的点就可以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在临床上常用的，比如说这个滋阴的沙参麦冬汤这些用的都是比较多的。那么另外一种类型就是叫风寒痹肺。那么这些人呢，他到这个后期的这个咳嗽的时候呢，实际上呢，有些人他还有一些这种我们说的这种风寒的袭肺的这种表现那么这个寒症的表现，比如说鼻塞鼻子不通气，两只鼻子或者是换着这个通气。那么同时还有比如说有轻微的怕冷，那么一吹冷风，这个咳嗽呢马上就加重。然后呢看舌苔的话，苔薄白脉这个是浮的等等，这些呢有一些这种我们说的表寒的症状。那么这个时候呢，用上华盖散加减治疗呢也是可以的。那么还有一种咳嗽呢，我们可以把它叫做风邪袭肺的咳嗽。这个咳嗽呢也很有特点，就是它这种咳嗽就是这种我们说的咽部有痒，这是它典型的一个特点，就是我们呼吸道就变得很敏感，喉咙老是觉得痒，一痒就想咳，而且呢喉咙变得敏感之后对很多东西会出现一些刺激性的咳嗽，比如说你闻到一些油烟的味道闻到别人抽烟的味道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特殊的气味以后，会引发我们喉咙出现痒，出现一些刺激的咳嗽。那么这种呢，我们中医上认为往往呢就是跟风邪有关系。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治疗的时候呢就要用一些这种祛风的止痒的药物搭配起来使用，比如说这个防风这个荆芥姜蝉乌梅等等，这些呢都是用的比较多的。那么还有一种咳嗽呢，就是我们说的叫痰湿运肺的湿邪阻肺的一种咳嗽。那么这个咳嗽呢也很有特点，就是痰特别的多，特别的粘稠感觉吐再多呢，这个痰还是吐不完。去看舌苔呢，苔是一个腻苔的这一个情况如果是白腻苔，往往呢就偏于湿邪为主。那么我们调理的时候，比如说用二陈汤瓜蒌蟹白半夏汤都是可以的。那么如果这个患者有一些这种苔是黄腻的苔舌头又很红又有一些上火的表现，比如说口干咽干包括呼气都是感觉热气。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我们说的它是一种痰热的表现。那么痰热的表现呢，我们就要加一些清热化痰的加到里面就行了，比如说常用的这个黄芩这个泽贝等等，这些呢都是可以使用的。那么还有一种咳嗽呢，在这个体弱多病呢，或者是老年人多见，我们叫这个体虚的这种慢性咳嗽。这些咳嗽的人呢，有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呢，就是久咳长时间不好，甚至呢有些人呢好几天，但是又反复同时伴有一些这种体虚的表现，气短乏力人的精神状态不好那么这一类人群呢，往往就是我们中医上说的叫肺肾不足呢有关系。所以说呢，我们在针对这个咳嗽的时候呢，往往要给他补一下肺，那么补一下肾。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搭配使用上，比如说六君丸用上这个黄芪山药熟地补骨脂等等一些其他温肾阳的药这些呢都是可以的。我们临床上中医治疗这个咳嗽的话，刚才我们讲的是具体的症型，
但是呢，我们往往就是治疗的时候呢，有一些这种基础方。那么我在临床上比较喜欢用的一个基础方呢，就是这个止嗽散。止嗽散这个方子呢，它是比较温和的不太温不太寒我们实际上各种症型的这种咳嗽呢，都可以搭配起来使用。再用上刚才我们说的方法呢，一方面有针对它的病理因素的，针对寒、针对热，那么同时又有一些针对具体的症状的，宣肺止咳呢，这样搭配起来呢，往往呢效果会更好一点。那么作为我们个人来讲，刚才我们讲的辩证呢，对于很多人来讲，这个东西呢太复杂了。在临床上，实际上我们个人去药店去买中成药的话，按照刚才我们说的方法呢，实际上实操性不强然后呢你也容易搞混。那么作为我们个人来讲，我们实际上主要辨别呢，实际上是2个点一个是辨别寒热，另外一个呢辨别有痰无痰，那么我们就比较好使用选择药物去来给自己调理了。首先我们辨是寒是热。刚才我们讲，如果你是有一些寒症的表现怕冷鼻塞那么基本上就是寒。那么临床上常用的，比如说通宣理肺丸这些搭配都可以使用。那么如果是热的话，那么就有一些热症的表现，比如说舌质红苔黄口干口渴咽干咽痛这个呢我们就要选择这种清热化痰的一些中成药。那么这个清热化痰的中成药的话，因为现在这个药物呢是比较紧缺的我跟大家说的药呢，大家也不一定能够买到比如说这个清气化痰丸鲜竹沥这些呢等等，都是可以选择使用的。那么你判定自己是热的，你就去药店看有哪种就买哪种只要是针对清热化痰类的都可以使用是没问题的。那么刚才还讲它还有一种呢，我们叫有痰无痰。那么有痰的话，刚才我们讲的这些清气化痰丸等等这些化痰除湿的都可以用。那么无痰的患者就是干咳的患者，那么这一类患者往往就是刚才我们讲的跟阴虚有关系。那么你选择的就是一些滋阴类的润肺的一些中成药就可以了。比如说各类的这种枇杷膏往往都是以润肺为主的，都可以选择使用。包括一些这种咳嗽不重的专门滋阴的比如说这个玄麦干结甚至你自己搞一些这个麦冬百合煮水喝对于轻症呢都是有效的。所以说呢，我们出现这个咳嗽只要对症处理尽量把它这个控制的时间呢短一点，不要咳得太久。因为咳嗽这个行为咳得太久的话，中医上认为它是伤肺气的，尤其是对一些老年人、体弱多病的人，它不太友好，咳得久伤正气。所以说有这种情况呢，我们对症处理一下尽量呢把它咳的时间短一点，然后呢及早把这个问题呢给它解决掉。